蒋介石退到台湾后，一直想要卷土重来，但是局势定型以后，也只能把蒋家王朝建立在台湾。蒋介石一生只有一个儿子蒋经国，但蒋经国的儿子就比较多，一共有三个，分别是蒋孝文、蒋孝武和蒋孝勇。这三个孩子被蒋介石父子寄予厚望，蒋介石也曾经想培养三个孙子，但为何都没有成功。蒋经国的夫人蒋方良一共生了三男一女，分别是孝文、孝章、孝武、孝勇。对三个男孩，蒋经国在日记里曾经这样写道：孝文糊涂，孝武荒唐，孝勇可爱。而蒋介石败退台湾后，也曾试图培养三个孩子接班，分别把他们都先后送进了高雄的凤山军校学习。但可惜的是，老大、老二都是典型的公子作风，受不了军校的严格纪律管束，没出几个月，两人先后落荒而逃。好不容易，最小的孝勇颇为稳重好学，偏偏又因为一次意外受伤，祖母宋美龄发话，让其结束军校生涯。于是，一心想在蒋家第三代中培养出一个职业军人的蒋介石，最终无奈接受失败的结果。说到长孙，蒋孝文是蒋经国的大儿子，按照长幼尊卑，蒋孝文按理来说会是最有优势的那一个。但蒋经国对这个儿子只能说是十分气愤。孝文本是孝字辈当中最得宠的一位，由于是长孙，蒋介石从小就很宠爱蒋孝文。孝文血液里有俄国基因，生性早熟热情，又兼具中国孩子聪明顽皮的个性。到初中时，他的学业成绩已经下滑得厉害，虽然成绩不佳，但是生活方面却愈来愈多姿多彩，他的肆意放荡似乎是天生的，无法受到约束。即便是在家里，蒋孝文也毫不收敛，半夜三更时常命令便衣侍卫协助他把家中车库的吉普车推到门外马路上，以免惊醒父亲被阻挡，然后再发动引擎外出逍遥狂欢。蒋经国打孝文打得特别凶，有时候吊起来用鞭子抽，吓得蒋方良为孩子一路哭喊求饶。经国知道孝文成不了大器，其实早就对他不抱希望，偏偏蒋介石不放弃长孙，对孝文依旧寄予厚望。1954年，蒋孝文考进了凤山陆军军官学校。尽管蒋介石父子费尽心思，反复交代校长，对孝文好生管教，但是孝文向来我行我素，成为学校独一无二的特权分子。他完全不服从管教，抽烟喝酒已是家常便饭。每每夜里，孝文就翻墙外出，和一群狐朋狗友到高雄市通宵达旦，喝酒跳舞，厮混玩乐。即使如此，孝文也没有把军校念完，很快就主动退学回到台北。蒋经国只能重新为他规划出路。其实四个孩子当中，蒋经国最爱孝文，大抵因为蒋孝文在1935年12月出生于苏联，和蒋经国、方良夫妇同处艰苦困顿的日子。孝文是两夫妻在困苦之中最大的慰藉，加上孝文长大之后高大英挺，气宇不凡，散发迷人魅力，让身材不高的蒋经国以拥有孝文这样高大挺拔的儿子为荣。最终，蒋经国想尽办法安排他到美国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读工商管理。但是到了美国，孝文的公子哥个性丝毫未改。那时蒋经国成天忙于公事，每天工作时间十几个小时，还要三天两头接到美国长途电话，通知他儿子又出事了。最终，孝文沉迷于酒色生活，经常在外通宵喝酒，颓废自伤，自毁前程，把身体喝出大病，也让蒋介石对长孙的期待全然破灭。蒋介石在垂暮之年，主观上将承接蒋家第三棒的顺位推移到二孙蒋孝武的身上，这之中蒋介石一度对孝武抱以极大希望，希望培植孝武，要他担当起未来的治国重任。蒋孝武抗战胜利前出生于重庆，在大陆各地都有祖孙俩欢聚踪迹，
1966年5月，蒋孝武离开台湾，远赴美国留学，蒋介石曾多次给孝武写家书，钟爱与挂念跃然纸上。留学归来后，蒋孝武本来很希望能为祖父争光，然而孝武最大的问题是他心里不够稳重，办大事常弄巧成拙，因而也让蒋经国头疼不已。孝武在四个孩子中最聪明伶俐，但是他小时候得过肺病，常常卧床，或许是这个病造成他个性极端，爱恨极分明，却又相当阴沉。后来蒋孝武找到与自己性格契合的领域，是蒋经国早年迈向接班之路的情报组织，在这里如鱼得水的感觉让蒋家对于蒋孝武满怀希望，一旦情报部门进行开会视察时，蒋孝武一定会伴随出现。孝武先生仿佛就是蒋经国的影子，或者他的代言者，这让外界都以为蒋孝武即将成为未来的接班人。这段时间也是蒋经国与蒋孝武父子关系最融洽的一个阶段，但真正让蒋经国对孝武伤心绝望的是蒋孝武处理与汪长师的婚姻问题。孝武不听从父亲劝解，执意与妻子分道扬镳，这让蒋经国强烈不满。而最终发生的一桩持枪大闹松山机场事件，更使蒋经国对孝武真正失望。一天，孝武与汪长师大吵一架，汪小姐盛怒之下拿着皮箱行李直奔松山机场，蒋孝武不但不加阻拦，反而叫他一定要走。汪长师赶往机场的路上被蒋经国知道了来龙去脉，蒋经国一听连忙命令国安局局长王永树赶赴机场，不准汪长师登机。如果汪长师已经登机，设法阻拦那班飞机起飞。气冲冲的汪长师刚上飞机，王永树匆匆忙忙赶到松山机场，紧急通知塔台和航管人员，搞得松山机场如临大敌。孝武此时也赶到机场，王永树还没有反应过来，哪知孝武已经握着一把手枪顶住王永树的肚子说，你马上让飞机起飞。在蒋孝武的威胁下，汪长师成功离开台湾，蒋孝武也成功丢掉了自己的继承人宝座。大闹机场事件使得孝武在蒋经国心目中的地位跌落谷底，因此或为1984年爆发的作家江南命案是孝武失势的主因。实际上早在这事件之前四五年，孝武就已经从蒋经国的接班名单上除名了。按蒋经国的想法，一个连家里都摆不平的孩子有什么资格谈接班？蒋孝勇是蒋经国的第三个儿子，童年在台湾度过，尤其是宋美龄特别喜欢这个小孙子，不管遇到什么烦心的事，只要这个小孙子走到面前喊一声爷爷奶奶好，他们就会立刻转怒为喜，由此可见他在蒋介石和宋美龄心中的地位。二哥孝武只比孝勇大两岁，兄弟俩从小就像一对小冤家，一见面就要打闹。由于孝勇年纪小，当然不是孝武的对手，打输了就是哭。因为父亲蒋经国讨厌啼哭声，所以蒋孝勇总是挨打，这样就愈哭愈打，愈打愈哭。成年后的蒋孝勇毫不讳言地说，他是三兄弟中被父亲打得最多的一个。虽然小时候调皮经常挨打，长大后的孝勇却成为蒋家第三代最懂事的一个孩子，也是最少让蒋经国夫妇操心的一个儿子。蒋介石也对他寄托很大希望，常常把他带在身边耳提面命。中学毕业后，蒋介石和蒋经国商量了许久，还是让他进高雄凤山军校学习。凤山军校一直寄托着蒋家的希望，老大孝文和老二孝武两位自由散漫惯了的公子都受不了军校严格纪律管束，没出几个月就落荒而逃，这让蒋介石大失所望，因为在他眼中，蒋家第三代在他百年之后能否继承其衣钵，关键在于军界的影响力。现在希望似乎只能寄托在小孙子蒋孝勇身上，最好也像自己当年跻身政治舞台时一样从军界打起。果然蒋孝勇在军校不像他的哥哥们，既不随便触犯校规，在各种考试中也多次名列前茅。
不过，一次意外却改变了一切。在训练中，他不慎将脚扭伤，休养了好几个月，却跟不上同期的同学了。事已至此，祖母宋美龄说，依我看，就别让孝勇回军校了，万一继续受训，如果再受伤了，怎么办呢？这对一心想在蒋家第三代中培养出一个职业军人的蒋介石来说，不能不说是一个不小的打击。而蒋孝勇本人也因为这次挫折改变人生规划，选择了经商之路。总之，三个孙子的不同人生之路，最终让蒋介石的第三代接班梦留下莫大的遗憾。以上是今天的介绍，感谢您的收看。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动动你的手指。感谢你的喜欢。